小龙虾，哎呀，牛肉串准备拿哪儿这几个小龙虾都给你吧，二哥。给他一个。你也就搞这点儿，够谁吃的？那唐山烧好多，你上唐山吃去吧。上唐山。这唐山就那几个货，我要是去了，还一口肉都吃不着，还一口肉都吃不着，哎呦我的妈！